是你养的吗？还是你替别人来看的呀？是我养的，就是主要是家里保姆看。保姆伺候，你就负责玩是吧？大家好，我是2000，真正喜欢小猫小狗就要亲自照顾，不然生病了，医生很难做出正确的诊断。大夫，我们家这猫好几天不吃不喝了。就不吃不喝吗？还没有其他症状提供给我？没有，不知道。没有，躲起来呀。好像没有吧？呼吸快，咳嗽有没有？不知道，没注意。呕吐腹泻有没有啊？好像是吐过，好像是拉过，地上有一滩，我也分不清楚。具体几天不吃饭了？不清楚。水喝不喝？喝吧，我也不知道。那这几天有没有过大小便呀？不清楚。这猫是你养的吗？还是你替别人来看的呀？是我养的，就是主要是家里保姆看。保姆伺候，你就负责玩是吧？对，就是睡觉的时候找我。就是吃饭、喝水、收猫砂都不管是吧？嗯。那你为什么不让保姆带它来看病啊？这就跟看儿科那个小婴儿似的啊，就是他没有主诉，你一问三不知，你父母要提供不了，这个就没有思路了。那就化验吧，就是我不怕化验。不怕花钱是吧？多化验，那你以为多化验就能知道什么病吗？我从什么项目上查呢？就是有针对性的查指标，查的很少，比你花很多钱乱枪打鸟撒网式的查是有意义的啊。你这种情况很常见，当然等会儿我会给你检查，但是以后如果是保姆伺候，那你让保姆带他来，因为我要问很多东西。好比你去医院，医生问你哪儿难受啊，你说我不知道，我就是难受，我不告诉你，你自己化验吧。你挂哪个科你都不知道，虽然我是全科，但是你得让我从哪科往里下手想啊。臣妾做不到。拉到地上你也不知道是屎是吐的是吧？拿鼻子闻闻，因为看是看不出来的啊，拿鼻子闻闻啊，如果是吐的没什么味儿或者微酸的，如果是拉的还不知道什么味儿吗？你这种情况啊，因为你是第一次来，要是下次我可能就不给你看了啊。以前有很多情况什么呢？保姆看着的猫，警卫员带着的狗，这种的都没法给看，一问三不知。最后你会抱怨，花这么多钱你怎么还不知道什么病啊？那我们只能对症治疗。一共这个猫能给你的信息就是吃喝拉撒，你一个都没看到。吃的哪天开始吃的，不吃的哪天吃的少了，喝水喝几次，喝完了吐没吐，有没有恶心，有没有咳嗽，大小便正不正常，尿多了还是尿少了，次数多了还是说尿量大了，对吧？大便是几天拉一次，是干的还是稀的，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线索，懂这意思吧？所以呢，并不是说啊主人有钱，我们让保姆照顾，然后到了大夫这儿不怕花钱去检查，我们就能看得好。你提供症状非常重要，所以呢，请记住了，如果你喜欢它啊，就不要叶公好龙似的说我喜欢绣在衣服上，你要亲手去照顾它，把一切细节观察了。保姆也是工作，他来了可能也说不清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可能不真心喜欢。警卫员也是工作，懂吧？他只是把这工作完成了，所以你们一定要认真自己去观察啊！要以后保姆养猫，警卫员养狗，就不要来找我看了，我的能力不够。